我们接下来再来去看一点什么东西呢？咱们还是围绕着这样的一个测试来去写，只不过说这时候测试的话，我不再去测试网络接口了，不再去测试这个视图了，我测试什么东西呢？我去测试一下数据库的这个东西有没有正常的发生。那咱们怎么去测试呢？之前咱们上节课是不是写了一个图书跟这个作者这样东西啊，里面是有这样的一个数据存在的吧？那我现在就来去测试一下，你这个模型类的话，如果写成之后，我直接操作数据库往测数据库里面添加一条数据的时候，数据库里面真的有没有那条数据去存在，就判断一下我所写的这样的一个模型类它所对应的操作有没有能够正确的执行。这是我们要接下来要进行测试的，咱们把它去写一下。比如说去写一个新的一个函数，它是谁呢？就叫做 test， 比如说就叫做 test author 对应的 book， 我去测试它。那测试它的话，按照我们所说的话，咱们还得直接先去写对应的测试案例，先直接去导入对应的 unit test。 导入进来之后呢，我去并构建一下，比如说这是测试数据库的，我就把它叫做 database， 然后呢 test， 我去构建它。那它是在哪儿呢？还是在 unit test 当中的对应的 test case， 构建这么样一个对应的测试案例。在这个测试案例当中的话，我们现在要去测试的东西，比如说就是添加一条数据，所以呢以 test 开头，然后呢对应到比如说就添加一个数据。咱们测试哪个东西呢？比如说咱们就测试这个用户模型类里面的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作者这样的东西吧，咱们就测试它。我再进行测试，测试它。那测试东西呢在哪儿呢？ testing 刚写完的，哎，这儿呢，我把它放到哪儿呢？放到那里去了， deadline。 好，我们现在来进行一下测试，这相当于添加一个作者的这么一条记录，test ad editor， 然后呢直接往过去写测试添加作者的数据库操作。我测试这么一个东西，我再次测试这样的一个东西的时候呢，咱们要去写了，你得怎么去做呀？我肯是不是肯定得去先把作者的这样一个模型类导入进来，然后呢再去模拟正常添加一个模型类的一个方法呀，对吧？所以咱们得导过来了。导过来的话，我们去怎么去导呢？还得去从 author book， 从刚才的这样一个文件当中，从这个文件当中把模型类导过来， from 它 import。 那这时候就要说过了，不像我们说的不能直接 import 星，在代码当中的话，咱们直接你要导什么东西就写什么东西，所以我要去导入这样 author， 然后呢还得导入什么东西呢？我们还得去接入 db 吧，对吧？咱们把 DB 也导过来。所以现在来看一下，要想测试添加作者数据库怎么测试啊？我得去添加一条数据吧。所以数据的话，就相当于是 author 等于我先构建出来这么一个对象吧，对吧？构建这个对象的话，我们看一下 author 当中所对应到填入哪些数据呢 ？name， 然后呢还有对应的 email， 还有 mobile 吧。所以咱们把这东西写过来 ，name 等于比如说添加一个对应的一个作者，他是谁呢？咱们添加一个张。还有个 email， 咱们去随便去写一个，比如说 itcast， itcast.cn， 还有什么东西呢？还有 mobile 的话，比如说就相当于咱们去写一个对应于相当于18612345612345678。好，这是我们现在先构建出来这么一个对象。对象之后的话，咱们再来去添加数据库当中怎么去添加？是应该是db 点，然后呢 session 点 add 操作把 author 添加进去吧，对吧？然后我们现在来去说了，你现在专门就是用来去测试一下，我把这个东西添加到数据库当中，然后看一下数据库里面是真的有这样一种逻辑存在了。所以我在测试当中先把它添加到数据库里面，添加到数据库里面的话，通常情况下你既然是在进行测试，所以呢这个测试案例所用的数据库呢，尽量是不是要跟你之前的一个程序跑的数据库应该隔离开来呀，应该不相互影响吧，隔离开。所以隔离开的话，就相当于我得进行相对应的操作了，也就是说不能用我们在程序里面正常跑逻辑的时候用到的数据库，我们得找一个测试库。
找一个测试库的话，那我现在是不是还得去建立一个新的数据库连接呀，对吧？建立新的数据库连接的话，怎么去做呢？那还得给它放到对应的 setup 当中，因为我在进行测试数据库的时候呢，不仅仅这个测试案例可能会用得到，我还有可能其他的测试案例也会用到那个测试的数据库，所以呢，咱们都给它放到 setup 当中来。放到 setup 当中来的话，那咱们怎么去构造一个测试的数据库呢？那构造测试数据库的时候，是不是相当于跟在这个正常的应用程序里面去写测试写的这个数据库是一样的道理啊，对吧？我得把数据库的连接信息给你写到这里面来。所以数据库的连接信息的话，在哪儿呢？是在 APP 对象当中去保存的。所以呢，咱们把 APP 对象也拿过来。APP 对象拿过来之后呢，咱们先把 APP 里面的对应的测试模式给它开起来。Flask 应用的测试模式开起来，把它设置为 true。把它设置为true之后的话，我给它去改一下，改什么东西呢？我把这个 APP 当中的 CONFIG 它所对应的那个 CircleFM 的那个数据库连接，我现在先给你调成测试数据库。所以呢，相当于要去改这样东西 CircleFM 对应的 database， 然后呢 URI， 我给你重新改一下。改一下的话，咱们还得按照这样的方式去写。还要按照这样方式去写，那相当于是 mycircle 对应的双斜线 root， 然后呢对应的用户密码 mycircle at 127.0.0.0.0.1， 然后呢对应的是3306端口，我给你去找一个测试库。那这个测试库的话，在我当前的这里面呢，实际上是有一个东西的，咱们来看一下 show databases， 我已经在里面添加了一个东西了，就相当于随便去创建一个数据库，那么把它就叫做 flask test。所以咱们把它拿过来，咱们就用这个数据库来进行测试 Flask， 然后呢 test。 你看一下，在我构建数据库的时候呢，咱们直接 use Flask test， 直接 use 之后呢，咱们 show tables， 是不是相当于什么数据都没有啊？所以这是关于这样一点，我构建一个空的数据库，然后呢直接放到这里面，放到这里面来之后的话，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在测试里面对应于这个 APP config 里面的修改，并不会影响到之前的程序里面它的一个使用情况。原因在于哪儿呢？这个程序我在运行的时候，是不是单独运行它呀？单独运行它的话，你的这个配置文件是不是直接就是上面的这个文件里面所对应的数据内容了？而我在进行测试的时候，我是不是不会运行它，而是只运行这个程序啊？运行这个测试程序的时候，我是不是已经给你的测试里面对应的数据库链接已经改成为新的东西了？所以相当于程序正常运行跟测试的环境化，它是相当于两个独立的东西，彼此并不会进行影响。好，这是关于这样一点，我把这东西给你改成之后呢，那接下来咱们在这里面就行可以进行相对应的使用了。 db.session.add 我给你添加进去，然后呢再对应的 db.session 是不是要进行 commit 操作才能添加进去呀，对吧？添加进去，添加完成进去之后，那我要为了进行测试，这个数据库里面数据是不是真的有没有放进去的话，那我怎么去做呀？我进行校验结果是不是应该去查询一下，看数据库里面是不是有啊？所以咱们在这个测试方式的话，就直接 author 里面的 query， 我直接进行一下查询 filter by， 看一下刚才我给你填充进去的那个东西，它的名字呢是 name 是谁呢？ name 是张，我就去查询一下这条记录有没有。那我直接看一下 FIRST， 我就看一下到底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结果值 RESUST， 比如说拿一个结果返回这个对象 author 来进行接收。那如果说你刚才在进行添加的时候，你模型内是写的正确，你添加的时候呢能够正确写到数据库当中，那我最终在查的时候是不是像应该这个章我也能够查出来呀，是有结果是吧？所以我们在里面是不是就可以进行相关对应的断言了呀，对吧？如果是正常情况下的话，那 self.assert 进行断言，那断言的时候呢就应该是，如果是正常情况下你查询出来这个结果，这个 result author 呢肯定不为是 none， 如果是 none 的话，是不是相当于刚才所写的逻辑会有问题啊，对吧？所以应该不为 none， 那它对应的判断呢就是 earth is not none， 谁呢？刚才的这个结果它不应该为 none。所以呢，我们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来进行对应的测试。好了，关于数据库的话，咱们就测试这样的一个案例。然后紧接下来我们再来去说，为什么说这个数据库呢？因为这数据库我在测试完成之后的话还有问题。还有是一个什么样的问题呢？刚才咱们在这里进行操作的话，
有一点忘了，忘了什么东西了？你刚才是不是已经把这个配置信息写完成了呀？但是数据库那张表有放到这个新的数据库表里面去做没有吧？所以实际上是不是还得写将 db.createAll 让它去重新创建一下啊，对吧？你要把所在这个模型类里面所去定义的东西呢，你在这个测试库当中去创建表，创建表之后，那我接下来在这个地方进行测试的时候，是不是才能够用到那些表了呀？这是关于这样一点。那相对应的，我一旦测试完成之后，我是不是还得把我刚才测试产生的那种数据给清除掉了，对吧？这仅仅是测试的，我相当于要把它清掉。那清掉的话，我给它放到哪呢？这时候是关于 test key 当中所对应的另外一个方法，叫做 tear down。 这个 tear down 方法不限于任何东西，通通的也是单元测试当中所需进行定义的。这个 tear down 就跟刚才我们所说的这个 setup 是一对一的， setup 相当于在执行之前先去执行， tear down 是在把你所有的测试都执行完成之后再去执行 tear down， 在所有的测试执行后执行，然后呢通常用来进行清理操作。所以这是关于这个 tear down 操作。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咱们是不是相当于要清理数据库的东西了呀？那就也就意味着说直接是 dp drop all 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那除了 dp drop all 之外呢，我们现在跟大家说一下还有什么东西呢。这个 db session 这个东西，它跟数据库的连接这种东西呢，尽量也把它清除一下。原因就在于你如果在这个地方的话，如果没清除的话，它有可能你这个测试案例还一直保持着跟数据库的连接，那就有可能影响到别人的使用了。所以呢，我们在里面还要去执行一下 db session 里面有一个叫做 remove 操作，把它所记录的跟数据库的连接以及所去记录的一些所有操作信息呢，统统的全部清理掉，然后呢还要把数据库里面所有表也 drop 掉。这是关于数据库里面在进行清理的时候呢，要补充上这样两段逻辑。好，这样是转逻辑。那咱们直接让程序来运行一下，看一下测试这个结果，看一下相当于是不是代表运行了一个测试案例是正确成功的呀？那就相当于是说已经塞过一条数据，然后呢还能够正确的查出来，代表数据是没有问题的。那么回过头来再来看一下数据库里面 show tables 是不是还是空的呀？咱们可以在这里面稍稍的去验证一下，验证什么东西呢？我们在哪儿呢？咱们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的话，是不是相当于让它睡几秒啊？所以 import time 的话，咱们是让它睡几秒呢？比如说睡十秒 ，sleep， 就相当于我先让它去塞进去一条记录，然后呢再让它进行查询。咱们来看一下对应的表有没有了。咱们让这个程序运行一下，相当于在进行测试呢。咱们首先 show table 一下 ，show tables， 咱们这对应的东西。flask text， 你看一下是不是在这里面是有的呀？然后呢，那相对应的，这里面呢还没，这里面已经执行完了。回过头来再来看 show tables， 是不是已经空掉了？所以相当于在测试的时候呢，它就表染成，然后执行完成之后呢，又把表给清理掉了。